好，我们今天这个开源新手村最后一场演讲是由这个宁来帮我们讲怎么样自己架一个 private Docker。然后呢，宁是在五倍翁堡时工作的这个工程师，然后很新才做没多久，所以他很适合来告诉大家怎么样用一个新手的角度来做这件事情。所以我们给宁掌声鼓励一下。嗨，大家好，我今天要跟大家介绍一下该怎么应用开源软体。那刚刚 Rock 有介绍到，就是我本身是一个蛮新手的工程师，在开源软体这方面也是。那我想要跟大家分享一下，就是该怎么去应用开源软体。这边就会用十座自驾的 Private Docker Registry 为范例，这样。好，在这之前，我想要跟大家介绍一下我自己。我本身是在五倍红宝石担任前端工程师，目前是写 Ruby， 然后我们开发的时候是用 Rails 来开发。那我曾经是在数位行销做了大概超过3年左右的时间，之后因为工作上有一些会碰到程式的东西，所以那时候就觉得程式好像蛮有趣的，那就是去年的时候就萌起了转职的念头，这样。所以就也在五倍红宝石那边去，就是培训转职。那后来也在五倍红宝石这边担任工程师。那我当工程师之后，我的下班娱乐就变成了写 code， 不知道就是跟大家的日常生活有没有很类似？假设就是大家未来想要就是找个伙伴，然后一起练功之类，也都欢迎就是扫这 QR code， 然后联系我。然后因为我蛮喜欢跟就是我的伙伴一起写 code， 然后练功，然后一起成长这样子，所以就是欢迎大家可以来找我练功。好，那我们就开始进入主题吧。这边不晓得有没有人用过 Docker 或者是听过 Docker， 有的话可以帮我举个手吗？嗯，看起来蛮多的。好，但我还是稍微介绍一下 Docker 是什么。我第一次遇到 Docker 的时候，是我们公司接了一个专案。那个专案它的 Ruby 大概是用 2.6 版本，然后我的电脑是用 N1 其实在装一些软体或工具的时候是装不太起来的，那就更不用说 2.6 这么旧的版本。这个时候我就陷入了困境，想说我专案起不来，我要怎么办？该不会我的工作就这样没了吧？那后来就知道有 Docker 的东西，就 Docker 就是解救了我这样。我们可以把 Docker 想象成就是它在你的电脑上面架设一个虚拟的环境，我们可以在这个虚拟的环境里面去安装一些我们电脑没有办法安装的工具或者是版本。Docker 的主要目的是在消除装置间的相容性，然后它不但可以就是减少，它可以减少开发人员的安装成本。假设说我今天坚持要把比如说很旧的版本安装起来。在这过程中，我可能要不断的 debug， 那可能还要再重新安装，就是一直这样来来回回，来来回回，最后甚至是装不起来，其实是蛮浪费时间的。所以说，就是如果有遇到这个问题，其实用 Docker 是一个很好的解决办法。那相信大家在刚刚的介绍应该有对 Docker 有一点认知了。接下来我想要跟大家介绍一下基本的 Docker 指令。那我觉得 Docker 其实不难学，它的难学是在于它的指令非常的多，所以就是很久没有碰的话，可能还要再熟悉一下这样。好，第一个指令是就是建立一个 image， 这个指令其实我们现在不会用到，因为建立一个 image 的话，你要自己写一个 Docker file， 那 Docker file 它自己也有自己的一些指令，所以说我们今天不会用到。那但是 image 在 Docker 中是一个很重要、很基本的概念，所以今天就稍微提到它一下。那 image 是什么呢？我们可以把 image 想象成是一个千层蛋糕，它是由一层一层的 layer 组成的。那每个 image 它都是唯独档，可能是一个语言，比如说 Ruby 或是 Go 或是 PHP， 那也有可能是一个框架，例如 Rails 或者是 Laravel， 那也有可能是一个资料库。例如 PG 跟 MySQL， 要怎么建立 image 呢？大
大家如果有兴趣的话，可以回去写个 Dark File， 然后用下面这个 Dark Bio 减 T， 然后后面加就是你的 image 的名称，点的部分就是在说我要在这里建立。接下来是 run a container。container 是什么东西呢？ container 其实就像是一个 image 的具体化。举个例来讲好了，我们用比较生活的范例来让大家比较应该比较听得懂。image 可以把它想象成是食谱里面的千层蛋糕的处方。container 呢，就是我们实际依照这个食谱做出来的可以看到可以吃到的千层蛋糕。那一个专案可能会有一个或一个以上的 container。举例来说，我今天想要用 Rails 开发一个专案，那我就要有 Rails 的这个 container。假设呢，我的资料库是要用 PG， 我就要另外再装一个 PG 的 container。所以说，一个专案应该至少都会有一个或一个以上的 container。接下来呢，我们来看一下我们该怎么把 container run 起来。下面这个指令我稍微介绍一下。这个 container run， 它就是意思就是我要把 container run 起来。后面的减 D 指的是我在背景作业，减 P 指的是我的 Dark 里面的 port 要去监听本地的哪一个 port。后面的这个 Ruby 呢，指的是我要把哪个 image run 起来 ，run 成 container。如果大家手边有电脑的话，可以就是来练习一下。等一下哦。等我一下哦。好，我们可以看一下，我们输入 dark run， 这个是其实是简写 ，dark run 完之后，它会出现一个这个。很像我们在 git commit 的 sha1 值，这代表着就是给这个 container 一个 ID， 然后就是代表说你建立成功了。好，再来的话，再来我想要介绍一个我们非常常用的指令，叫做 pull an image。为什么要 pull an image 呢？刚刚有提到，假设我们今天要用 Rails 来开发，那我们可能需要用 Ruby 来写嘛。所以我们需要 Ruby 的 image， 但我们不可能为了就是开发一个专案，然后自己去写一个 Dark file， 然后建立一个 Ruby 的 image。所以这个时候我们就可以去从 Dark 的 registry 那边把它拉下来，拉下 Ruby 的 image。那我们可以看到下面这个指令 Dark pull， 后面这个是我的 image 的名称。假设说我们没有指定我要去从哪个 registry 拉下来，它就会预设是 Dark hub。在拉下来之前呢，他还会去看一下你的本地的 cache 里面有没有这个 image。有这个 image 的话呢，他就用本地的；没有的话，他就用 registry 上面的。另外提一个点就是，好，这个我等一下再说好了。那我们来看一下这个指令下去之后会有什么结果。现在呢，我们要想要 pull 一个 Ruby 下来，这边的 latest 其实可以不用写，因为它预设就是帮你抓最新的。那我们可以看到 status 这边有一个 image is up to date， 就代表说它已经就是拉下来，然后更新到最新的。再来，我想要介绍一个我们现在可能不太常用的指令，但我们等一下实作的时候会用到，叫做 push an image。我们会将本地的 image 推上去 registry。假设没有指定 registry， 就会预设是 dark hub， 你就会推到 dark hub 上面。那如果你有给它指定的 registry 的话，它就会推到指定的 registry 上面。指令就是 dark push， 然后后面接你要 push 上去的 image。这个我们等一下在实作的时候再做示范。再来要讲一个我觉得蛮重要的指令，叫做 tag an image。tag 顾名思义就是帮它上一组标签，然后好让我们辨识。
可是在 Dark 中呢 ，Tag 它其实会做两件事。第一件事就是会把我们先来看下面这个指令好了，这样会比较好理解。Dark Tag， 然后后面接的第一个这个 Ruby， 它是指说我要 copy 这个 Ruby 的 image。第二个指的是我想要把它变成 Ruby copy 这个 name。也就是说，可能你做出了一个复制人，但是这个复制人的名字不一样的意思。好，那我们来看一下该怎么做 tag。好，所以我们这边可以下 dark tag， 然后 ruby， 然后这边我要改名成 demo ruby。这时候它就会变成 demo ruby 这个名称。那我还要再跟大家提一下 tag 这个应该说就是 dark 它，我们假设要把 image push 上去的时候，它会去判断，它会去依照这个 image 的名称去判断说我要 push 到哪一个 registry。那如果你没有加的话，它就是 push 到预设的。如果有加的话，它就会去找那个 registry， 并且推到那个地方去。再来，我想要跟大家提一下什么叫做 Dark Hub， 因为我们刚刚提到蛮多次 Dark Hub 的。那 Dark Hub 可以把它想象成是一个公用的仓库，里面放着各式各样的 image， 举凡任何的语言框架或者是资料库，可能在上面都会有。我们可以把它想象成是 GitHub 的开源专案，就是每个人都可以破下来，每个人都可以修改。刚刚说 Dark Hub 上面有很多的语言或者是框架的 image， 那为什么我们不要用 Dark Hub？ 主要的原因可能会有很多种，但我把它归类成三个主要原因。第一个是公司规定，有些公司它可能会有一些安全性或者是机密的问题，所以呢，他会希望他的 image 或者是专案是推到内部的人才能使用的 registry。再来是节省预算，假设我们Dark Hub 它其实有付费方案，假设我们找到了一个部署的平台低于 Dark Hub 的费用的话，那就可以节省预算。第三个是我今天会来分享的原因，就是开发者自己想要研究如何架设 private registry。或者是说，我们今天做了一个 side project， 我们想要把这 image 储存在我们自己私有的 registry 上面的话，我们就会去研究怎么架设，然后反而不会去用 Dark Hub。再来，我想要给大家看一个比较图，左边这边是 Dark Hub 的付费方案，右边是 Digital Ocean。那我这边就先用一个部署比较方便、比较友善新手的部署平台来举例。 Dark Hub 一个月必须要付美金5块钱， Digital Ocean 一个月是6块钱美金。在便利性跟维护性上面都可以看到， Dark Hub 它其实是不需要任何前置作业，也不需要维护的，因为它就是直接把它的服务扩充，就是加了一个可能可以设定权限的功能。这样维护的话呢，因为就是用他们机器，所以你也不用自己维护。如果是把 registry 部署到 Digital Ocean 的话呢，我们不但要在这个机器上去架设 private registry， 我们还要另外去设定使用者的他的 username 啊 password， 就是要授权给这些人，跟他们说哦，你其实是可以用的，不然没有这些权限的人他是不能用的。设定完这个之后呢，我们还会卡到一个问题，就是安全性的问题，所以我们必须要设定 SSH 跟 HTTPS。接下来在维护性方面，因为你是自己架机器来，自己开机器，然后架设 registry 上去，所以你必须要自己去维护这个机器，还有这个应用程式里面的 code。所以这个比较图我做的总结是，假设没有其他原因的话，我应该会用 Dark Hub， 因为它够便宜，然后又够方便。对，那接下来就进入到我们的重点，就是要怎么架设 Dark Private Registry。在这边跟大家提一下，因为刚刚有讲到我们要开机器，然后
把在机器上架设 private registry 的话，会很麻烦，会需要开机器，然后在上面架起来。那这个架起来就算了，你还要设定一些 user 啊，还要设定 SSH 跟 HTTPS。其实这个半小时内分享可能会有点吃力，所以呢，我们这次就用就是在本地架设这样。那大家假设有兴趣的话，可以就是去线上找一些资源，因为现在线上的资源其实蛮多的。那我们就开始来第一步吧。第一步的话呢，我们就是要先把 registry 拉下来。Docker 其实是一个开源的专案，所以说他把自己的 registry 包成一个 image， 然后放在 Docker Hub 上面，然后让所有的人都可以拉下来，然后去架设自己的 registry。那我们就先把它破下来。破下来之后，它应该会有个进度条。它就是已经就代表它已经在跑了，跑完之后呢，它就这边会有一个 download， 就代表说你已经破下来了。破下来之后呢，我们还要再去之后，因为我们刚破下来是一个 image， 它就是只是一颗东西而已，它没有实体化，所以呢，我们必须要把它 run 成一个 container。下面有这个指令，我来解释一下，就是刚刚没有解释到的参数，这个简简 restart always 为什么要这样设定呢？主要是因为我们今天架设这个服务有点像是云端硬碟的概念。假设今天云端硬碟它坏掉，然后所有人都没有办法上传跟下载，这其实会造成大家的不方便。所以当它 shutdown 的时候，我们必须要跟它说，就是你就一直重新开启这样。那后面的简简 name 呢，指的是我想要给这个 container 一个名字，就是 registry 这样。那我们来看一下，就是来实际下一下那个指令。就是我简 D 就是背景作业，简 P 就是我想要请大客去监听我本地的那个 port。那这边解释一下为什么我要用3000，因为当时我在做的时候，我的5000的 port 已经被占用了，所以我就只能用3000。那假设大家5000可以用的话，可以用5000。好，那这边我们可以看到最后一行，就是有点像是刚刚说的那个 git commit 的 SHA-1 值，就代表说你这个 container 已经跑起来了。跑起来之后呢，就代表说它其实应该已经在运作了，但是严谨的我们应该要去确认一下它是不是真的在运作，所以我们可以下 Docker PS 去看一下是不是真的有在运作。好，我们来看一下 Docker PS， 好，这边就会出现一行，它分成两行，其实它上面前面两行是那个它的标头，所以呢，我们可以从第三行来看。就是它的 container ID 是这个，然后刚刚的 image 就是 registry 冒号2，然后它的名字是 registry 这样，那就代表说它其实已经有开起来了，然后它的 port 也是从3000去监听5000的，大概是这样。那成功跑起来之后呢，我们要去测看看这个 registry 到底有没有用嘛，所以我们要去做就是push 上去跟 pull 下来的动作。在 push 之前呢，大家还记得那个 tag 指令，它需要抱歉，就是在 push 之前呢，大家还记得就是 Docker 是依靠 image 的名称去判断说你要 push 到哪个 registry 的吧？所以说呢，我们现在要把就是我们要 push 上去的 image 去复制一个，然后改名。所以我们就可以下 docker tag， 然后第一个参数是我们想要复制的这个 image， 第二个参数是就是你要改名的那个 image， 就是你要复制这个，然后把它改成什么样的名字。那因为我们是在本地做架设，所以这边是要放你自己电脑的 IP 位置，
IP 位置的话 ，MAC 的话，我记得是在那个有一个设定的工具那边的 WiFi 那边可以看得到。后面记得加 port 3000，如果你是用5000的话，要改成5000。那斜线后面的话，你可以就是任意看你想要写什么名字都可以。那更改完名字之后呢，我们就可以来进行 push 的动作了。push 的动作就是很简单，就是打 docker push 后面接你要 push 上去的 image。所以我们现在就 push 一次，这时候它会出现错误，主要是因为 HTTPS 的安全性问题，所以这边我们要另外再去做设定。对，就是它出现错误。好，解决办法呢是我们要去 Docker 的设定档里面去设定一个 insecure registries。这个指令是什么意思呢？它的意思就是说，我今天这个 registry 它就是可以排除所有的安全性的过程，就是你不要去帮我检查这个，就是直接让它无条件的通过这样。那我们现在就来去把这个设定加上去。我们先到根目录里面的那个点 docker 这个 file 夹，这里面会有一个 daemon.json， 然后我们可以就是进去这个档案里面。如果你是习惯用 vim 的人，你可以用 vim 开启。那我这边是用 nano， 然后我们就把它开启。这边我们就要把刚刚那一行 insecure registries 贴上去。要记得这边要改成你的 IP 位置，因为它是要放就是你的 registry， 所以然后我们是在本地架设的，所以你要放你自己的 IP 位置跟 port 3000。上面这一行后面记得加逗号，因为它是一个 JSON 档。好，这样就可以储存之后呢，我们还要再做一个动作，我们还需要去重开 Docker。我自己的做法是我直接用他们的 CL 来重开。那假设你有安装 systemctl 这个工具的话，你可以用终端机重开。但如果你没有 systemctl 这个工具，又想要用终端机重开的话，可以上网找一下指令，因为那个指令其实蛮长的，所以我这边就不再多做介绍。这样重开之后呢，我们就可以重新把 image 推上去，指令跟刚刚的一样，就是 docker push， 然后后面加你要 push 上去的 image。 我们来试试看这次的结果会怎样。好，那这边就是代表说它已经成功开始推上去，然后进度条也开始跑了。等它跑完一阵子之后呢，我把它加快。跑完之后，他就会跟你说，就是这个的意思，其实就是已经跑完了这样子，所以你就是成功的推上去了。但成功推上去之后呢，我们还想要再进一步的检验它到底是不是真的在上面，所以我这边就用了一个做法，就是我把它下载下来看看说它到底是不是真的能下载，真的能下载就代表说它现在 registry 上面有这个档案。那下载下来之前呢，我们要先移除本地的 image， 不然我们会不知道就是本地的那 image 到底是下载来的还是原本的。所以我们这边就去把本地的 image 移除掉。那移除的指令是 docker image rm， 就是 remove， 然后你的就是刚刚的那个 image 的名称。我这边会用减 F， 是因为我这个 image 有包含在其他的 container 里面。那因为暂时不会用到那些 container， 所以我就是把它强制移除掉这样。那大家其实可以不用用强制移除，就是可以直接 RM 就好。好，移除成功之后呢，我们就可以去做 pull 的动作。所以呢，我们就可以下 docker pull 你要 pull 的那个 image 的名称。
我们来试看看这次铺我下来会不会，就是会不会真的可以铺我东西下来。好，那我们可以看到这个下载的进度条已经开始了，就代表说我们现在上面的 registry 是真的有这个 image 的，然后所以它才可以这样下载。好，这边就是已经 download， 就是已经成功下载了。到这边其实已经算你的 private registry 其实已经成功架设好了。不过呢，我们还是可以在本地检查一下，就是看 image 到底有没有成功的 pull 下来，在本地端这样。那我因为我的那个 image 有包含公司的专案，所以我这边不方便就是录影片给大家看。那大家可以用 Docker Images 来确认说你本地这边的 Images 有哪些。下了指令之后就可以看到，我们刚刚 pull 下来的 Image 是放在这边的，所以它是成功的 pull 下来，然后也有存放在我的电脑的 Docker 这边。那以上就完成了我们自己自驾的在本地自驾的 Private Registry。假设说大家有任何疑问的话，可以就是扫这个 QR code， 然后跟我讨论，或者是现在问问题也可以。那在这之前呢，我想要先小小的工商服务一下，就是我们五倍红宝石最近有一个新的服务，叫做人才介绍所。就是假设你想换工作，或者是你在找工作的话，就欢迎填写这个表单。那我们这边会有一些厂商，他可能会有一些人才的需求，到时候有符合你想要的理想工作的话呢，我们就会通知你。就是欢迎大家，就是给自己一个机会。好，那各位，就是我刚不好意思，有人还要扫吗？没有扫的话，我就先好，先给大家扫。那有问题的话，就是欢迎就是发问。不好意思，问个问题一下。那个除了那个 Docker Registry 之外，它免费嘛？另外有没有其他 Open Source 的免费的 Registry？ 毕竟像 Hub 那种东西就是要钱嘛。这边我还没有去研究到 Open Source 的 Registry， 因为我目前比较熟悉的就是 Docker。Okay. 但 Docker 它是 Open Source， 不过如果你要用 Private， 就是需要输入账号密码的那种服务的话，是要付费的。所以 Docker 也一样，也是没有这种账号密码，对不对？有，可是你要付钱给他。OK， 那第二个啊，最后一个问题是有没有试过，就是那个你加入 credential， 加入自签凭证的方式去那个，那用 TLS 1.2 这个部分？这个可能就是用开机器的方式去架设嘛。就是如果没记错，预设是 1.0， 那这样子的话，在 security 的话，扫到会是一个问题，看不确定。就如果说可以预设启动这个服务的话，它是走 TLS 1.2， 可能这好像要自己设定。如果是你是自驾的话， okay. 自驾是要自己去设定 TLS， 然后 credential 这些东西，然后HTTPS 也要自己去设定，就可能要用 traffic 去帮他去抓那个 HTTPS 的凭证回来，大概是这样。好，了解。就如果大家有遇到知道就是有哪个 open source 的软体是可以这样支援 private registry 的话，也可以分享一下。好，那有人知道吗？还有其他问题吗？好，那有人要问人才介绍所的问题吗？有吗？有吗？还是什么工作都可以介绍是吗？就是大部分都是工程师，还是要写程式相关的？那一定要写 Ruby 的吗？工程师、设计师跟专案经理，专案管理。所以大家可以好好利用一下。对。好，那今天就活动就到这边了。我们谢谢宁帮我们带来的分享。谢谢。好，大家明年见啊！明年变老手的时候再帮我们投稿一下开源新手村，好不好？或者如果你还自认为是新手，明年继续来参加。好，谢谢大家。谢谢。